願意透過呢個浸禮嚟到表明佢哋喺人生裏邊點樣嚟到經歷到主，亦都能夠願意接受你成為你個人嘅救主。曾躺於家中無言，望着磚瓦，這裏滿地樊籬，未見鮮花。人習慣怨對吵架，從未靜靜對話，熱誠和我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為你施浸，阿門。迷失的心窩徐徐遇着光線，悄悄發現原來是你笑面，寒夜裏送我溫暖，杜翠玲難片段，在遙遙長途仍然持續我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為你施浸，阿門。今日重遇，全因為你，用愛將一切留住。我奉聖父、聖子、聖靈為你施浸，阿門。人間遇上你，以後心中不再遮雨，恨痛的心今後復原，神的大愛令此生可有依戀，茫茫人海，時光匆匆飄遠，浮生幻變，但我終找到了家的溫暖。迷失的心窩徐徐遇着光線，悄悄發現原來是你笑面。